老挝建房吊顶采用4级顶，中国木工的手艺传播老挝全村，每天村民围观，这技术在老挝有多吃香？每天都有人来看，有很多人就是摩托车从这里过都要停下来看一下。我老爸也开始收这个窗边了。三老板。3家仔。我是老板，说的呀。东家嘛。哎，做的真的太好看了。好看啊！走吧，去县城。我们去县城干嘛？上次我们买的那个射钉枪啊，那个李哥用那个买到了一个就是质量不好的老夏卡钉。然后今天的话主要是买门槛石。我们已经到了县城，先过来买这个射钉枪，我不知道这里有没有啊？它应该是这样放的哦，它都可以放。钉子还有这个枪。多少钱？啊？190啊？你不要那个啊，要赚钱的啊！可以赚钱的。啊。过来玩。做了个门槛石，过门石。这从客厅进卧室的那个门那一点点黑边那个。那是来了哈。这种多少钱一块？这个太小了。这个小了一点。这个不行，这个。踢脚线。对，这个是踢脚线。踢脚线。我去拿纱窗。然后这里的话，它是1.2米乘以60的大地砖，拿回家自己切来做门槛石，太浪费了。大概要用1张拧1块，那就剩了一大块，就是大半块，拿来扔掉，没用。大家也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，我们到底是用门槛石好一点，还是用那种就直接用白色的地砖给它通铺了？到时候贴出来看效果吧。我怎么感觉这种黑色的60乘60的有点少了一个？看一下吧。看一下，看到没？嗯。多少钱？这个黑色的？对，25一个。一张。一张，如果是我们要整件的话，一件100。一件有几张吗？4张。那不是一样的吗？那又没给我少，25一张。买好了是吧？嗯。哇，这个炒面啊，这是炒面还是炒粉？炒粉。在这老挝我是特别喜欢吃的，甜的。给你买的。你不吃吗？我不吃，就吃这个。我全部都吃吧。你那个是什么东西？拜拜。我们聊一下。来的时候，去的时候还没有啊，回去了就有树等着了。不行啊，这个窗能不能把车子关了吧？小心。小心啊！那我看一下我们这里有没有灯。没有。我回来啦！我就去了一会，就这么闪我吗？哦，你嘴巴不要扎那么大嘛！哼。不要舔我干嘛？给我刮出血了。纱窗拿回来了。哇，这有什么东西啊？啊，你放哪里了？这个东西？门头。客厅和对，客厅和卧室那个门口的那里啊。一样的，没那么好看，像这样的颜色好看，这样的。到时候装上你就知道了。对，就是放那里的。哇哦，李哥，这个门厅的顶都快吊完了呀！
好看吗？好看。它就是有点大，5030通用的那个枪，大没事。只要能用就行，是吧？这儿大的。看一下。现在这个顶属于什么顶啊？三级吊顶吗？4级啊？这个贴脚线贴了几间屋子了？3间了。挺好看的。哇，客厅都弄好了，你看好漂亮，弄的这个以后，然后刮痧蛋白更好看，对吧？嗯。你看老妈都打扫卫生了。一样。吃饭了，今天一个。哇，整了这么多啊！一人整了1袋啊，今天。